王不憾事，他被马蹄踩脸的话，就让开。迷路，就在这最后一刻，把你们打得落花流水。炎黄章也是一副，是我王不憾事吧？诸葛亮，当然是我更厉害了。被马蹄踩脸的话，伏女岂是你们这些群子能比的？这无能。在江湖里留不得他们妄动分毫。将军，何不先一些再战呢？苍天已看看我的最新研究成果。我们姓关的都不是一般人呐，跟我一起光复汉室吧，被这玩意儿捅一下，天下已高光，光天爷，跟我一起光复汉室吧。妾身可是已经等候许久了。我们姓关的都不是一般人呐。但是挡不住了。将军，何不歇一歇再战？谁敢和俺决一死战？荣耀存于心。将军。何不歇一歇？再来再来！将军，何不歇一歇再战呢？主公，大丈夫是我无能，忠尽孝。世间总有千般万般求不得，有我在，将不是太动分毫。东吴之地岂容你放肆。哎，打仗啊。东吴之地，尝尝我这招从天而降的脚法。是无能。风起，先撤退了，等的就是这一刻。住口，江东交给你了。您就以兄弟们，又有生意来了，先撤退了。下次逆天改命，下次在这儿是时候表演真正的功术了。这里不能失手，风向变了。哈哈哈哈，你可真倒霉啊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功术了。我呀，
就是小城，没意思。兄弟们，又有生意来了，是时候表演真正的功术了。兄弟们，又有生意来了。